闽南语拼音练习单词奖编作，人工出版社出版，录音发行。第二部分：闽南语拼音综合练习第11课。一、招标。二、乐团。三、投球。四、犁山。五、条件。六、传染。七、商丘。八、气象。九、喘气。十、水牛。11、正港。12、欢送。13、桥牌。14、人格。15、东京。16、眼光。17、发票。18、当然。19、连累。20、彩虹。21、满色。22、糊涂。23、管区。24、搭车。25、开端。26、空前。27、群众。28、沙石。29、正路。30、万岁。第11课。一、招标。二、乐团。三、投球。四、犁山。五、条件。六、传染。七、商丘。八、气象。九、喘气。10、水牛。11、正港。12、欢送。13、桥牌。14、人格。15、东京。16、眼光。17、发票。18、当然。19、连累。20、彩虹。21、满色。22、糊涂。23、管区。
24搭車25開端26空前27群眾28沙石29正路30萬歲